新闻什么新潮？跟着别人做回来关心的是，这个回馈乡里的南投溪头米提大饭店的总经理李丽玉，伊有感到英文能力伫咧学习够就业的重要性，所以连续三冬拢转来到故乡嘉义开办免费的英语班。今年是吸引沿海地区总共有七间国小，大约200名的学童报名参加。28号伫咧贵高国小来举办着开业式，真侪的家长和地方人士是特别到现场来表达感谢。出身嘉义县布袋镇的李丽如，幼甘儿自身英文能力无够，伫商场吃了真侪亏，一年来出钱出力，致力提升家乡囡仔的英文能力。唔呐，赞赏学校英语教材，今年更和母校贵高国小合作，开办首届米提暑期英语班，提供学童一个月免费学习英文机会。总共有30名学生参加，去年开放予临近学校100多人参加，今年包括贵高、江堰、桂林、龙岗、布袋、保新、金山以及新琴，七间国小大约200名学生参加，并且为方便学童就近上课，分别在贵高、布袋国小开课。最大的特色就是我们这一次总共有分两个学校两个学校，一个是贵高国小，一个是布袋国小，这两个。然后贵高国小呢，有5个学校集中来贵高国小上课，布袋国小有4个学校。那么这几个学校呢，就提供一些很好的资源来教育我们学生一个月，那这些老师呢，是从台北大学跟中正大学英语系的学生，那他们呢，在来这边上课以前，已经先课程准备了好久把我们以前送给嘉义县府的魔豆传奇拿来研究。整套一个新的企划再加上他们在学校所学的。米提英语班邀请台北大学以及中正大学外文系的学生，以自编教材设计初阶班和进阶班课程，希望透过活泼佮趣味的内容，提升学童学习英文的兴趣和能力。李丽如总经理唔呐提供老厝的房屋，予9名参与教学的大学生居住，并亲自做饭予因食。今年也会利用暗时的时间，帮囡仔免费课业辅导。新闻新闻，就来成报道人。采访报道。